各位同学好，今天我们要来讲一下中文和英文里面的连用字的问题。在中文里面，有些字可以连用在一起，但在英文里面不见得是如此。我们先拿几个句子让同学来练习一下，看一下它是正确的还是不正确的，然后再仔细听老师的讲解，之后你就知道答案了。好，我们再看下一个句子。好，最后一个句子，同学已经有答案了吗？如果你需要时间，可以停下来仔细想想看。接下来就来做讲解。我们先来看一下参加的误用。在中文里面呢，参加后面可以加各种不同的名词，可以加很多，这些都是参加后面可以使用的名词。但是英文里面它是不是也是用一个动词后面可以加这么多不同的名词呢？它是怎么样使用的？就我们所知道，英文里面常用的几个表达参加的意思有 participate in 跟 take part in。这两个字呢，都表示主动积极参与活动，而不只是出席，它是要跟其他人一起做些事，就主动的参与，积极的参与。同时呢 take part in 比较不正式，是一个比较日常常用的字，所以呢用的比较多，但是 participate in 是一个比较正式的字。我们来看几个例句。 I want to encourage everyone to participate in the discussion， 参与讨论，要主动积极。We are pleased to invite you to take part in an online survey. 很高兴邀请你们来做线上的问卷。I actively participate in school activities when I was young. 年轻的时候很积极参与学校活动。I would really like to know how to correctly participate in politics. 我希望知道如何能够正确参与政治。这里的参与都是主动积极的。Nearly 500 teams took part in a competition.它这里不只是出席哦，它必须要真的去比赛。那我们看到另外一个字 attend， 正好相反，它是表示出席类似会议、研讨会、正式宴会的，是静态被动的参与，是一个正式的用字，所以它就是人到场就好了，而且是比较正式的活动。 Are you attending the conference tomorrow? We cordially invite you to attend the lecture of Professor John Smith.一个演讲当然是比较正式的活动，很衷心的邀请你们来参加。It is very important that you attend class regularly. 很规律的来上课，很重要。If you are unable to attend your graduation ceremony, you can defer your ceremony for up to 1 year. 如果你无法出席你的毕业典礼，你可以延期到一年之后。这个 defer 跟 delay 不一样， defer 是已经讲好了延到什么时间。Delay 就是一个延迟，不能确定要延多久。在这里参加毕业典礼也是一个正式的活动。I attended the event, but did not participate in the activities. 我有出席这个活动，但是呢没有参与他们的这些细节。所以这里 attended 跟这个 participating 都用到了。这里表示说我人到场了，但是他们的做了一些什么事呢，我都没有参与。所以我们注意到了 attend the party means to be present at the party， 就是人到场而已。但是如果说 take part in the party， 就是 means to actually do something while you are there， 跟别人一起做一些事情，有积极的参与的意思。同时我们用 join 也有参加的意思。那 join 用在哪里呢？它是成为社团、球队、军队等已经成立的组织，你要必须正式提出申请才可以。我们来看例句。He joined the Brother Elephants in 2012, 加入了兄弟象队，所以他要提出申请才能加入。I joined the gym with my sister, 去健身房健身，要成为一个 member. It's quite expensive to join that golf club, 成为那个高尔夫俱乐部的一员是很贵的。I heard John wants to join the Navy, 加入海军，所以是一个比较正式的。She joined the DPP in November 1990,1990年加入民进党，正式提出申请。同时 enter 也是有加入的意思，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用。它是正式成为学校、大学或军队的一员。来看例句。 I entered National Taiwan University in 1978. Steve is entering engineering school in the spring, so he's very busy preparing for that. 他要进入工学院，所以呢忙着在做准备。这里呢是进入一个学院。If you enter the army, you will serve for at least 2 years.
假如你加入军队，你起码要服务两年。Our team has entered for the competition. 我们的队伍呢，已经正式进入了竞赛。好，我们再看 go to 的使用，它是一个不正式的用语，意味出席类似会议、研讨会活动、正式宴会、电影、音乐会等，所以有很多的情况场合都可以用 go to， 所以这是我们日常常常用到的，后面可以接很多不同的名词。我们举例， I went to Jack's wedding, how lovely. Are you going to the meeting tomorrow? 你明天要去参与会议吗？所以在这里呢，我们一般可以用 attend， 那是比较正式的字，如果不用 attend 的话就用 go to。 The boss asked me to go to the workshop on Tuesday， 他要我去那个工作房，所以用 go to 也可以。接下来呢，我就希望同学利用我们刚刚所讲的这几个动词来想想看，我们中文如果参加比赛要用哪一个，参加讲座要用哪一个。你可以先花一点时间来看一下这些字，想想看根据我们刚刚所讲的几个原则，该用哪一个？用 take part in 还是 participate in 还是 attend 还是 go to 还是 enter 还是 join？ 想完之后呢，再来看老师的讲解，你的答案是不是正确的？我们说参加比赛可以用 enter a contest， 但是这个 enter 的意思就是说你去报名了，要准备去加入这个比赛。但是正式的比赛是不是可以用 take part in a competition， 或者是用 join a competition？甚至 compete in a contest or compete in a competition， 参加奥运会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用什么？ participate in the Olympics， 主动积极的参与。参加一个运动项目也一样的，可以说 participate in a sport event， 参加百米赛跑。这里呢，你也可以用 participate in， 但是你也可以换一个字，用什么？ run in the 100 meter race， 参加游泳校队，加入他成为议员了，所以我们可以说 join the school swim team。 参加培训，注意了，这时候我们就不能用参加这个字，怎么办呢？我们用 train for the game or train for the Olympics， 为了这个比赛来受训。参加会议可以有很多说法， attend a meeting， attend a conference 是一般正常的，就是出席了，人到场了。但是如果你用 participate in a meeting or conference， 这是比较特殊的，表示你有在参与这个会议的筹备啊，或者做一些什么样的参与的一些事情。那 go to a meeting, go to a conference 就是我们日常常用的了。参加讲座一定是 attend a lecture， 因为它是一个有人在正式的做演讲，所以用 attend。 那你也可以用一个 go to a lecture， 口语的用法。座谈会我们一般是 a forum 或者是 panel discussion， 在这种情况下的话一定是你自己要讲话，所以用 participate in。 参加课堂讨论，如果是上课当然是 attend class， 但是如果是要讨论的话就必须你要主动参与了，我们就用 participate in classroom discussions。 好，我们再来看这些其他的，参加活动应该是用什么？ participate in activities。 参加婚礼呢， attend a wedding， 因为他已经把婚礼都已经筹备办好了，你只要出席就可以。但是如果你用 participate in a wedding，表示你怎么样，你有参与筹备这个婚礼。或者最简单用 go to a wedding， 参加宴会 attend a banquet， 也是大家都已经安排好你去参加。或者 participate in a banquet 就是有表示你有参与筹备， go to a banquet 也可以。参加聚会 attend a gathering， 或者是用 go to a gathering 都可以。参加葬礼，这个一般来讲我们一定是 attend a funeral，或者是用什么 go to a funeral。 参加朝圣，这个一定是怎么样，是一个很正式的一个活动，我们一定用什么？用 attend a pilgrimage。 也可以用什么呢？ go on a pilgrimage， 这个时候呢你不用 go to 了，这里用 go on。 参加庙会 participate in religious festivals， 庙会就是一些活动性的，所以我们要用 participate in。参加俱乐部我们可以用 join a club， 或者是怎么样呢？ participate in club activities， 如果说你是有参与他的活动，我们就要用 participate in。 参加社团也是一样， join a club， join an association， 啊，学校的社团都可以用这两个字。但是如果你要参加他的活动，我们就要用 participate in club association activities。 好，我们再来看下面这些字，参加演出怎么讲？ participate in the performance， 就是你又主动的去参与了。
参加谈判 participate in negotiations。 参加保险可不可以用 participate in 呢？不行了，这个用什么呢？ take out insurance for something， 为什么东西来做保险。参加选举可以用什么呢？ participate in elections， 参加总统的竞选。那我们可以换一个别的字， run for the presidency 也可以。参加旅行团，他都已经组织好了，你只要人去就好了，所以我们用什么呢？ join a tour 或者是 go on a tour 都可以。如果说是用 participate in a study tour， 这里呢你可能自己去，我们讲游学的话，你可能必须要自己要做一些规划，所以在这里呢你可能用 participate in 比较好。参加世博会，我们可以用 attend the world exposition 或者 go to the world exposition。 参加急救课程，去上课，所以我们一般都用什么？ attend a first aid course。 好，我们这个讲解到这里就结束了，希望同学都已经了解参加的使用。在这里呢我还会跟同学介绍一下我的网站，这里是网址，我们有提供线上家教学习计划说明及申请表格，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可以上网，在我的网址里面可以找到这个申请表格。同时呢我有一个 YouTube 的频道，直接就可以搜寻，用我的名字于其芳搜寻就可以搜寻到。同时呢我的网站有一些课程的介绍，有英文课程，还有学测指考。那学测指考包括哪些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包括有英文阅读、中翻英、英文作文，还有呢考题练习讲解。希望同学好好利用。我的讲解到这里结束。